为了守护市民的生命财产安全，也提高警方的应变能力，花莲警分局在日前特别针对重点区域进行快速打击部队的演练，场面相当逼真，而冲突也在短时间内迅速被掌握，展现出警察人员的高度专业。一群青少年因同行女友遭他人搭讪发生口角，在花莲市国联五路上停车场，多人持棍棒发生集体斗殴，演练逼真，冲突一触即发。而警方也在接获通报后，立即出动快速打击部队，火速到场控制场面。暑假期间，青少年易聚集市区的营业场所，容易发生相关的一个纠纷事件。那为加强各同仁的执勤能力，那验证本分局快速打击部队的效果，并办理演练，那严厉可能发生的突发状况，那并借由实际操作，务期让第一线外勤同仁熟悉执法的程序及要领，及时启动快打机制，调度优势警力，控制现场状况，以展现公权力，确保民众生命、身体、财产的安全。花莲市国联一带娱乐场所众多，花莲警分局则是特别动用市区八个所的人力，以快打演练让同仁们更加熟悉，相互支援，有效打击相关犯罪，并严拟可能发生的突发状况，借由实际操作，让第一线外勤同仁熟悉执法程序及要领，展现出警察人员的高度专业。记者徐立勤，花莲市报道。